早餐是一天活力的来源，你今天吃早餐了吗？热腾腾的中式早餐是不少人的最爱，而在台北市的这家早餐店啊，从民国39年开业到现在，传承了三代。独特的狮子头蛋饼、皮 Q、肉香是店里面的招牌菜，还有纯手工制的烧饼和老面制成的包子，都是很多饕客从小吃到大的美味。而第二代老板秦志祥，他从小就帮着父母来拼生意，同时苦读考上师范大学，从此就被称为老师早餐店。第三代呢，也是各个学历相当惊人，儿女呢都在国外念书取得硕士学历，但现在全都回到店里面来帮忙，就是要为了传承这个怀念的老味道。时间路上满满的呢，都是赶着要上班的人潮。不过在这里哦，这一间店一大早就人气爆棚。那这边呢是一家传承了三代的早餐店，很多人一早来就是为了要想要尝尝看这个道地的家传好味道。已经来了很久了，十几年了。十几年了？对啊，我礼拜一至礼拜六都来买，然后他礼拜天休息，他那个包子做得非常棒，那豆浆又浓。一早开张，店门口的人潮就从没停过，仙台上热油滋滋作响，赶出热腾腾的早餐。不过这家早餐店有道很特别的美味，就是圆滚滚的狮子头，有很多人专程来这里单买回家吃，还有用狮子头做的蛋饼也是店内的招牌。狮子头切块，然后跟蛋，我们通常会比一颗蛋再多一些下去给客人。用1.5颗蛋的量下去煎，铺上蛋饼皮，在煎台上翻面，让表面带点微微的焦黄，就能上桌。蛋饼皮口感酥脆不油，配上里头的狮子头，肉味跟蛋香完美结合，是让人一吃上瘾的好味道。那蛋饼不会很油，然后饼蛮特别的，就不像外面那种糊糊黏黏的。他们狮子头也很好吃啊，狮子头是本来就是他们的招牌啊，尤其到过年都有很多人在排队啊。手脚太慢就吃不到的狮子头，是第二代老板娘孟昭南天天一早开始手工现拌现炸，夹心肉跟前腿肉，因为那个肉比较软，又比较好。我们用的是黑毛猪，就菜市场现场人家那个卖的温体猪。动作熟练，捞起炸好的金黄颗粒。其实早餐店会卖起狮子头，当年也是误打误撞。我们最早是过年的时候哈，因为我们是江苏人，我们过年一定要吃狮子头，我们自己在炸，自己要用的。那客人路过了就说：“哎呀，我们家也喜欢吃这个，可以卖一点吗？”我说：“好吧，就卖。”结果一传十，十传百，就这样卖的，现在很红了。要在炸锅前站着，可没有看起来这么简单。忙碌时一天要炸5-6个小时，动作熟练的孟昭南，年轻时是个国小老师，结婚后人生才来个急转弯。我在彰化教书，我本来说寒暑假回来，或者平常再回来。那我公公呢，跟我老公就说这样不好了，反正家里面有家里的。那时候教书薪水又很少，差很大，可是这个比较赚钱。累一点没关系，累一点没关系。不只是孟昭南，他的先生秦志祥也是老师，太太能回来接班家里的早餐店，他就在附近的国中一边教书一边抽空到店里帮着做。他说这间店是当初民国39年老父亲来到台湾，借了200块钱就开始在骑楼下靠着卖早餐养大了他们6个孩子。我就生下来20天就逃难抱来台湾，然后就在人家路边摊就给人家借个位置，就开始卖烧饼，卖豆浆。秦志祥从儿时就在摊位上跑堂帮忙，到了高中白天念书，半夜还要起床帮忙磨豆浆。那时候磨豆浆是很辛苦，不是用机器，像现在我请的人工都是用机器磨豆浆的。那时候是用手磨，石磨子，知道吗？这样子转，用手磨。大半夜的。大半夜的。虽然
环境这般辛苦，但秦志祥还是顺利的考上师范大学，成了准老师。这可让老父亲高兴的把店名都给改了，就改成老师豆浆店。我爸爸希望我考大学，还要我读书，他我没有考上大学，他不放过我，因为我爸也没有读过书，我妈也没有读过书，他想我读大学当老师，很兴奋。秦志祥听父亲的话当老师，退休后才完全投入到店里。第三代的儿女也跟着爸妈的脚步，在这间小小的早餐店齐心打拼。一家人浓厚的情感就像这烧饼的面团，缠绕柔和，密不可分。我们就是比较耗人工，这一行啊急不了，都是要慢慢的。像那个包包子的时候要等面发，嗯，然后像他刚才要等醒面，就是一样一样都急不了。细致的擀面再沾上芝麻，之后还要一次次擀成合适的厚度，省不了的手工也是秦志祥的拿手功夫。爸爸一起做事会刚开始会压力？不会习惯，因为我在他念的国中读书，那个才比较有压力。爸爸会变吗？我不发表意见。一家人谈笑间，一片片的烧饼已经成型，在炉中经过高温烘烤，出来表面就是金黄酥脆。夹一大块的葱蛋，或是再加点火腿，微微的焦香滋味窜向鼻尖，吃起来先是表面的酥，在嘴里细细咀嚼，又充满嚼劲。很好吃啊，尤其刚出炉更好吃啊，而且他们都是自己现做的啊，比较安全啊，现做的总是比较好吃啊，手工有差，对对对，都很好啊，很酥啊，很好吃，对对，像七张脸都很够，他们家的老牌子了，都真材实料的，那大哥你从多少年前开始来这边？哦，好几年了，从小时候就开始来吃了。超过70年的老招牌，一传三代，现在儿子、女儿跟女婿都回来接棒。白先生小心哦，辣油在这边。好。不管多忙碌，秦伟喜说起话来总是温柔和气。个子小小很可爱的他，念起书来跟爸爸一样厉害。之前曾到美国攻读教育硕士，但毕业后高学历的他却毫不犹豫决定回家投身早餐店。别人眼中辛苦的餐饮业，他却是甘之如饴。我那时候在美国的时候，我很想吃家里面的东西，然后我就很担心说，哎，如果我爸爸妈妈有一天不做了，我是不是就再也吃不到了？而且从小奶奶有一个理念，奶奶说辛苦钱万万年。觉得说赚钱本来就是一件辛苦的事情，钱不会很轻易赚。回家接班时，为了学着打面的功夫，就花了至少3年以上的时间。像烧饼就比较还好，因为烧饼是用烫面，就比较没有这种问题。可是包子的话是发面，然后可能天气冷发不起来，天气太热发过头，因为是用老面的东西，你就没有办法去很精确的算准它。好的面要包进肉馅，以拇指做轴心，用旋转带出一条条折线，不能硬拉，靠的是手指的巧劲。妈跟我说，如果我要接店的话，就要自己什么都要会。哦，真的、哦？对，是啊，有。我也跟他讲，你要接，你就要，你不一定什么都要做，可是你通通要懂，通通要会。就算请的人突然跟你说他不要做了什么，最起码你自己都什么都可以做。每天从早上5点开到晚上6点，这么长的营业时间全靠家人互相帮忙补位，但他不含苦，反而说这是一种幸福。蛮开心的，每天都可以母女可以讲话，还有我干妈一起也很开心。工作了几年后，秦伟喜还把在银行上班的老公一起拉回家，小两口每天长时间相处，不但没有摩擦，感情还甜蜜的羡煞旁人。有了3个儿女，老公依然是个爱妻魔人。所以丈母娘对这女婿很满意啊？很满意，这么满意？我妈说我胖都是我老公害的，幸福肥吗？对，这件事我要澄清一下。为什么？是真的。你说真的胖还是真的幸福？真的是幸福胖吗？
包子里包进的不只是家传的老味道，更是这些幸福的日常点滴。热腾腾的蒸笼飘着浓郁的老面香，包子皮充满嚼劲，里头的馅料格外鲜香，还有着满满肉汁，让人一吃就是好几个。包子的话也不会很干，因为它的皮很 Q， 对，然后里面就是都会有，都还保留就是肉的汤汁这样。赞不绝口的好味道背后藏着家人齐心的努力，更是秦志祥从小儿时记忆中的味道。爸爸当时做的东西我们现在都有，都传承下。对对对，咸酥饼、甜酥饼啊，狮子头啊，这个韭菜盒啊，我们都做，完全是他什么教我们怎么做就做他的味道，把它传承。对对对，江苏味。这份怀念的情感代代相传，第三代虽然都有着国外的高学历，但却情愿待在小店里，每天一早上工，做着辛苦的体力活，忙前忙后赶着出餐，只为了心中那份对家的情感。真的很感谢爷爷奶奶，因为那时候其实我还会想过他们真的很辛苦。为什么啊？为什么？因为爷爷那时候来的时候非常辛苦，就是面粉都扛在肩膀上，然后爷爷到后来肩膀都是歪的，因为他那时候和面，然后面很重，他要走很远，然后去把它再放在跟人家借骑楼在底下做生意。因为爷爷奶奶真的很辛苦做出那份事业，然后让我们去这样传承下去。从骑楼下开始的手工滋味，在时光的流逝中从来不曾改变，反而更增添了一份温暖的幸福滋味。中心新村这没落的眷村里，藏着一家小小的中式早餐店。几张简单的桌椅啊，二十多年来卖的美食都是纯手工。烧饼油条再配上一碗浓醇的豆浆，是很多在地人天天报道的美味。每天清晨天都还黑着，二代老板黄西谷就在店里跟年过八十岁的老母亲两个人一起打拼。这里很特别的是，豆浆可以无限续杯，让你喝到饱。而这也是已经过世的黄爸爸传承下来的温暖坚持。一起来看看这段走过岁月的眷村故事。通过弯弯绕绕的小弄堂，在几堵矮墙包围中，藏着这么几间简单的小铺子。没有花俏的装潢，在黄金般的阳光点缀下，空气里都飘着诱人的气味，记忆中怀念的早餐香。葱花与蛋液完美融合，在铁板上滋滋作响，趁着滚烫盖上手工蛋饼皮，让两面都染上点微焦的诱人色泽。蛋饼的特别啊，就是那个饼皮啊是自己手擀的，我这个饼皮擀的时候有油酥，那个卖场的只有面粉跟水，它没有油酥。好吃的秘诀就藏在饼皮里，高温催化下饼皮香气愈发浓郁，跟蛋香与葱香完美融合。虽然是最简单的食材，却能做出让人百吃不腻的滋味。外皮酥而不干，咬起来有 QQ 的口感，餐子上让人忘不掉的老味道，还有这香气扑鼻的豆浆。碗里摆进葱花跟菜脯，冲上热腾腾的香浓豆浆，用麻油跟油条提味，轻轻搅拌变成豆花状，入口滑嫩咸香，油条吸饱汤汁精华，口感更是让人着迷。我都来这边吃，因为它用料实在嘛，就这一点好像，平平一样的东西，人家用的好嘛，货真价实。我跟你讲，整个中心村你要吃烧饼油条，就要来这里。这里过去是台湾省政府所在地南投市的中心新村，虽然时隔多年早已不见往日的热闹，但巷弄间还是有很多充满点滴回忆的角落。这早餐店在这一开二十多年，向来都遵循全手工的原则，豆浆的浓醇用看的就知道，勺子轻轻捞就能捞起一大片天然豆皮，很多熟客还会指明要带些豆皮回家。而且这里的豆浆不止又浓又香，如果自备
备容器外带，直接装双倍的量带走，在现场内用更是可以让客人尽情喝到饱。这都是黄溪谷的父亲传承下来的做法。那时候我父亲他也好客，他也大方啊，那些老同事他们几乎都公务人员，薪水低嘛，他就想说少少的钱可以让街坊邻居都能够温饱哈，他也不会去计较这个，即使今天做白工了他也无所谓，哎，他其实是我在做了。虽然让人喝到饱，但做起来的功夫却一点都没有马虎。每天清晨天色微微亮，年近60岁的黄溪谷早已在店里头忙着备料，把进口黄豆磨好，在锅上慢慢熬，调整火候让豆香充分释放。他在厨房里头忙，80多岁的黄妈妈则是在外场掌勺，动作利落精准，完全看不出岁月的痕迹。招呼起客人来更是精气十足。荷包蛋一个，没有呢。那个两个咸酥饼，两个咸酥饼，一个甜饼，咸酥饼是两个。菜单上几十样品项全都是手工制作，有时黄溪谷的姐妹得空会来帮帮忙，但平常整间店几乎就只靠黄家母子俩同心协力撑起来。黄溪谷从踏进摊位里就几乎没有一刻闲得下来。面团搅打成型，倒入的金黄酥油不是一般市售的，也是黄溪谷一早亲手自制。面团搅拌，香气浮现，还要加进第二次面团才能打出最好的口感。之前第一次是汤面，那这次是什么？这次冷面。汤面的话，第一次把面粉的有一些筋度给破坏掉。恰到好处的柔软跟弹性，才能做出好吃的面点。内馅用料也是一刀刀，马虎不了。这个是南部的粉葱，它这个仅次于三星葱，三星葱跟粉葱就是都比较有葱的味道，会有那种呛辣的那种。像这个一公斤，如果说像现在价钱大概240的话，那一种葱没有味道的葱大概就在100块钱以下。即使价格差了2倍以上，还是坚持要挑好吃的，这就是黄溪谷独特的龟毛之处。也因此，小酥饼包进满满的葱跟肉馅，沾上白芝麻，香气已经飘荡在鼻尖。甜的是颗粒分明的红豆馅，沾上黑芝麻一起放进烤炉，染上焦脆的金黄色。外皮酥，入口就是古早味的面香。切开一看，肉馅多的像是要满出来，光吃上一颗就很满足。因为这里过去是省政府的眷村，店里的客人几乎都是街坊邻居，让人吃得饱是从黄爸爸传下的原则。黄杰当省主席的时候，他是黄杰的司机兼贴身侍卫。陈大庆来接省主席，陈大庆没有带司机来，那我父亲就继续给他服务了3年。我父亲就想说中兴这个环境好，他都不愿意再去台北。父亲在中兴新村定下来，黄溪谷的童年也就在这成长，日复一日的时光在他身上刻下岁月的痕迹。回想过去年少时，他其实从没想过会在家乡一待大半辈子。我父亲算是蛮严的，我国中毕业以后我去念军校，我是逃家逃票。之前来这边的前身，我是在台北做包子馒头早餐店，对，我做了8年多。父亲的严厉让黄溪谷一度远离家乡，但看着双亲渐渐年迈，他还是决定回到南投，帮着父亲开启了这间小摊位。但开店的隔年就遭遇当时让全台震撼的921大地震。新这老宿舍倒掉的房子还蛮多的，我921地震的时候，我店修了大概将近1个月的时间，也刚好921以后就慢慢的凋零，越来越多的不止住户
外迁，然后连商家也不太愿意在这里做生意。生意熬过整整大半年的惨淡经营，靠着乡亲互相的帮助，让小摊子撑了过来。虽然每天摸黑就得起床工作，这其中的辛苦不足为外人道，但这累黄溪谷却累得甘之如饴，因为每天都能与父母相伴。但再好的时光总有走向终点的那一刻。6年前黄爸爸年迈离世，从此摊位上再也见不到那豪爽的身影，只剩母子两人相伴相行。当然了，可能比较不舍的是我母亲嘛，她就比较难过一点。她学开车也是我爸爸教的，学摩托车也是我爸爸教的，她对我父亲是蛮有一份依赖的啦。黄妈妈心里最强悍的支柱倒下了，但好在黄溪谷一路陪伴，摊子上的忙碌也成了年过八旬的黄妈妈每天生活的动力。黄妈妈有劲儿的在摊头前甩着长长的面，塑形、切割，进了油锅里炸成全手工的油条，动作一气呵成，身手简直比年轻人还利落。刚出炉的烧饼，乍一闻没有强烈的香气，但却有股最纯粹的面香，在嘴里越嚼越能尝出这纯手工的朴实滋味。很多客人一吃几十年，反正从那开就常常来啊。我们在村子里面从小长大的，都认识几十年了。就像走进自家厨房一样，自在的吃喝聊天。这里不像一般商家，反而多了些老街坊的家常味。身兼当地里长的职务，对黄溪谷而言，即使利润很少，几乎赚不到什么钱。这座早餐圣殿是他的一股坚持。住在这里的其实都是一些个，也许就是条件比较差的，他们才会住在这里。那这些面孔，老面孔，我们都看了几十年了，总是希望说能够对这个地方，或是说对这些老邻居，能够尽我一点小小的心力。毕竟这边是已经住了几十年了，总是有一份感情在的。几十年的时光转眼飞逝，但光阴仿佛在这里停下了脚步。摊子上温暖的人情，就像穿越回那个美好淳朴的年代。早餐北北的一股坚持，锁住了记忆中怀念的滋味。